150粒大米，1角皮蛋，1克猪里脊肉，1片生姜，1撮白菜叶，用爱心熬煮40分钟，1碗香喷喷的皮蛋瘦肉粥就做好了，撒上碎贝壳提鲜，开吃啦！今天大窝和二牛不想吃饭，只想在别人身上蹭来蹭去。警告无效，那就回窝反省吧。